小侄素来心仪伯父的五行奇门之术，不知伯父奇门之术包罗甚广，不知你要学哪一门呢？小侄见这岛上道路盘旋，花树繁复，心中仰慕之极。求伯父让小侄在这岛上居住数月，细细研究这深刻变化之道。儿，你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桃花岛花了你伯父半生的心血，这岛上的布置奥妙，外敌不敢入侵，全仗于此。怎么可能说告诉你就告诉你呢？这桃花岛就算是一座光秃秃的石山，我看也未必有人伤得了我黄某人。哎呦，耀兄，小弟鲁莽失言，还望耀兄万勿见怪。老都啊，你这个激将法对别人没有作用，对耀兄那是最有作用的。哼，在下对七兄用的是点将法，改天我们一定要再战。这是桃花岛的总图啊，岛上所有五行生克、阴阳八卦的变化都写在其中。欧阳世侄，你拿去好好研习吧。多谢伯父。3个月之后，我会派人前去取回。眼下你可到临安府一家客栈住下研习，途中的一切只能心记，不得印墨抄录啊。是。侄儿届时定当等候桃花岛来人。欧阳伯伯，这是您的必读之宝，侄女不敢拜礼。靖哥哥，我们走。哦。耀兄说话是算话的，我们还留在这儿做什么？怎么样，老叫花子，你是走还是不走啊？我不走，我要等我徒儿完婚以后我再走。明年岁末，又是华山论剑之期，耀兄你好生养气力，咱们再大战一场如何？啊？武功天下第一的名号，我看你也不必枉费心力的来争了，已经有主了。有主了？哈哈，莫非风兄练就了一手举世无双的绝招？凭着我欧阳锋这点微末的武功，我怎么敢贪求武功天下第一的尊号？我说的是传授郭氏之武功的那位高人。你是在说我老叫花？风兄什么时候学会开玩笑了？哦，还会在玩笑里边骂人。传授过郭氏之武功的诸人当中，七兄的武功未必最高吧？啊？你这是跟我打什么哑谜呀？他说的是老顽童周伯通。正是。老顽童既然熟悉九阴真经，我们东邪西毒、南帝北丐都不是他的对手。那也未必尽然。经是死的，武功是活的。玄真派的武功非同小可，老顽童既然熟悉九阴真经，就算是王重阳复生，也不是他的对手。你我三人心擒一试，只怕还是棋差一步啊。老顽童的武功就算比兄弟好些，可也绝对及不上风兄和七兄啊。这一点，我是深知的。耀兄何必过谦？哼，你我从来都是半斤八两。你这样说，那就是说你断定周伯通的武功不如你。这个，只怕口说无凭吧。明年华山论剑之时，风兄自然会知道。当然当然。耀兄的功夫，兄弟一向是钦佩的。只是，你说你的功夫胜过周伯通，我的确是疑信参半。你别小觑了周伯通啊！这老顽童就在这桃花岛上，已被我关了10几年了。
竟跟你的女婿合起来骗我们，嘿，真是太好玩了。我平生最受不得激将，冯兄今日一而再，再而三得罪。我只是怕耀兄的功夫不如周伯通啊。各位随我来。老顽童，你不是喜欢热闹吗？我带熟人看你来了。黄老邪，我给你打断双腿，在这里关了15年，本当也打断你的双腿，出口恶气。后来想想，饶了你算了。奉上大粪成堆，臭尿数罐，这是什么呀？叔父小心！爹，这一定是周大哥干的。这个可恶的老顽童！千万不可扯下树叶，会有臭尿流下。黄老邪屎尿加身，桃花岛主洪福齐天。老顽童周伯通，还有独孤求败。独孤求败是谁呀？哎，你看这块石头吧，这是生生用手指头摁进去的，这可不是一般的功夫啊！这个周伯通没有这么深厚的功力呀。难道是九阴真经的功夫？又或是独孤求败所为？独孤求败。独孤求败，独孤求败，周大哥没有带你走吗？什么？他就是独孤求败？周大哥说他把重阳真人都打败了，所以就叫他独孤求败的。亏他也想得出来。哎，这有什么想不出来的？你们要是谁能赢了我师兄王重阳啊，这独孤求败的名号就让他叫去。哎，要不100年之后，你们跟我的独孤求败比武，要是赢了，独孤求败的名号也就让给他，我和我的小乌龟一块叫他祖师爷。看起来，此人的功夫深不可测呀。哎，黄老邪，我在这儿呢。周大哥，周大哥。兄弟，先不要管我啊！我在洞里被关了15年，我现在出来，让黄老邪看看啊，我是多么自由自在。好臭，好臭啊！哎，黄老邪，哎，我们两个两清了。什么两清了？那当年你打断我的腿，在洞里关了我15年，如今呢，我弄了你2脚屎，一身尿，两清了，两清了。这就两清了？当然两清了。如果你今天就踩到屎，没理你一身尿，那以后我肯定尿你一身尿，这叫亲兄弟明算账。老顽童，恭喜你练成九阴真经。吸毒啊，这叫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你当年打了我一掌，哟，现在还疼呢。如今呢，我尿你一身尿，我们2个人呐，扯平了。好，扯平就扯平吧。呀，老顽童啊，老顽童啊，以往没教你怎么地呀？啊，今天才知道啊，你的见识不在王重阳之下呀，不在。老叫花人不错，所以说老叫花身上是干净的。喂，老顽童，你干嘛把自己绑起来？这个不好说。小姑娘，你为什么就给我送了1次酒，就不再送酒了？是不是黄老邪不让你送了？黄老邪，你为什么不让小姑娘给我送酒喝啊？让我和独孤求败天天吃你那个破烂饭。老顽童啊，九阴真经你也练了，
留着也无用，把它还给我吧。给你？为什么？又不是你的。我黄某15年前曾经说过，先妻因你的9阴真经而死，我黄某发过誓，要焚烧9阴真经，以祭先妻。我黄某绝不向9阴真经看上一眼。我来想一想。可是，我已经把这个给谁了？把经文，把经文，给他了。我，周大哥，周大哥，你不能不承认呐！你忘了吗？你跟我说过的嘛。你反正左右也是老东邪的女婿了嘛。老东邪的就是你的，你的就是老东邪的嘛。那我把这个9阴真经从头到尾都传给你了。以后呢，你再从头到尾的传给黄老邪。没有啊，黄老邪就是你徒弟了，我就是黄老邪的师伯了。黄老邪叫师伯。周大哥，周大哥，你千万不敢乱讲啊！周大哥，你什么时候把9阴真经传给我了？哎呀，傻兄弟呀！我让你背的那个就是9阴真经啊，要不然你费那么大劲背它干什么呢？以后呢，你再传给黄老邪，就作为娶那个黄毛丫头的聘礼。你说话呀？你怎么不说呀？啊？我没有啊！你是不是没背会呀？我真的没有啊！老顽童，你瞎说什么呀？靖哥哥怎么得罪你了？得罪我？没有得罪我。我和郭兄弟每天都玩4国大战，很开心的。我是一心帮助我兄弟脱离苦海的。周大哥，你在说什么呀？周伯通，上卷经文原在你处，下卷经文我眼见着你也给毁了。难道你违背了重阳真人的遗训，先背了下来？是，我怎么会违背我师兄的话呢？我哪敢呢？是你的宝贝女婿亲手教给我的。周大哥，兄弟，难道你都忘了吗？你把下卷交给我的吗？你说我们下卷换上卷，什么好借好还，再借不难什么的。你还说这件事情千万不能让黄老邪，不让你的岳父大人知道下卷在我手里吗？周大哥，老顽童，你这玩笑开得有点过分了吧？不，老叫花子，我看到7、8分是真的。世界上最可怕的，就是阴险狡诈之人，假扮宅心仁厚。我的女儿喜欢你，我也没有办法。只是9阴真经在你的手里，就不必让瞎子梅超风拼命找寻了吧？对，周大哥，我兄弟还说了，说让那个瞎子梅超风去拼命去吧。我没有啊，岳父大人。周大哥，周伯通，我不再想与这个人说话。你要给我，便把真经的原本给我。你周大哥，真经的原本是吧？好，我给你。你腿上1号功夫大进，我可又要对不住你了。快把手上的绳子绷断，我要见识见识你9阴真经的功夫。不可以的，这个绳子说什么也不能绷断的。我来替你弄断。你仔细看看他这身法。周大哥，你没事吧？你为什么不用双手啊？老顽童上了自己的当了，我一时学会了9阴真经啊！这黄老邪，如果我用双手跟你打，不要说你了，
恐怕在场的没有人是我的对手。啊，不错不错。那我还有一招呢，我兄弟知道的，对吧？双手互搏，好了是吧？，周大哥，你别再讲话了。伯通，天下的伤药，无出我桃花岛之左。每隔7日你服一次，伤自会痊愈。我不留你了，现在你可以离岛了。你不留我了？桃花岛今后任你来去，你若要再来，兄弟一定迎候。海上孤岛茫茫，只怕你也没再见的日子了。这些年谢你相陪解闷儿，黄某实在是感激不尽呐。黄老邪，我们在桃花岛住的不错呀，你也不进洞来，我可以出动大小便。哎，我们拜把子做兄弟好不好啊？老顽童，周大哥，你别再讲了，快吃药吧。我这岛上真是寒酸，来来往往就是这几艘小船呐。哎呀，这花不溜丢的船真好看呐！哎，黄老邪，这花不溜丢的大船就是你的。啊，是啊。姚兄啊，我看你就不必另派一艘船送卓伯通出海了，坐我的船就可以了。啊，哪一艘啊？哎呀，哪一艘啊，老杜啊？我的船上也有很多好玩的东西。啊，真的？哎，你没骗我？嗯，你看，就在那儿。哎呀，真漂亮啊！蛇！哎呀，上当了！哎，那船上有蛇，我怕蛇啊！好，你随便坐哪艘都行。不啊，我就要坐那艘花不溜丢的大船。哎呀，那条大船坏了，没修好，坐不得的。哎呀，坏了我也要坐！哎，黄老邪那么小气呀！这条船是最不吉利的，坐上的人呐是非病即灾，所以停在这里从没有使用啊。你要不相信，我马上把它烧掉。哎呀，不要啊！哎呀，我要不要闹了，坐新船，我要坐新船。这船坐不得，你还是坐小船吧。周大哥，老顽童，起来吧，周大哥。我要坐新船。姓郭的，你也走吧。我坐新船。爹，岳父，我你这个狡诈贪得的小子，谁是你的岳父？今后再踏上桃花岛一步，先自己剜眼割舌便是。爹，靖哥哥他，不许提这个无耻小子的名字。蓉儿，靖哥哥，蓉儿，靖哥哥，走，蓉儿，蓉儿，靖哥哥，靖哥哥。周大哥，哎，兄弟啊，这有什么好玩的嘛？哎，有好玩的时候，女人从来都不在你身边的，这有什么意思啊？无非就是他让你摸摸他的穴道，你让他摸摸你的穴道。再不然就是搞一个什么周易八卦呀，弄得你晕头转向的。再来做一些什么诗啊，什么4张机啊，8张机啊，哎，烦死了。啊，几位，耀兄的大船已经指望不上了，啊，怎么样？要不要坐我的小船将就一下啊？哎，不要！我也不想去。那好吧，告辞了。告辞了。这个黄老邪要是翻脸的，什么事都干得出来。我看我的徒儿不能在岛上久留了，老叫花也不能在岛上吃桃花吧，也一并走了。你呢？我也要上船了。哎，你刚才还说怕蛇呢。哎，我不要坐那个船，我要坐那个花不溜丢的大船。那个大船是黄老邪留给自己用的，我就要坐那个船。你怎么做？啊？你去抢吗？啊？黄老邪正在火上，我们自己没气儿去求他，硬抢是不成的。
哎，来，哎，你过来帮帮我，这个家伙就知道玩啊！爹，你听我说嘛，爹。金哥哥怎么把船解了？他怎么会做这样的事儿？天作孽，犹可补；自作孽，不可活。哎，禀告大王，老都的船一直在后头跟着咱们呢。哎呀，由他去吧，你下来陪我喝酒好不好？我不喝。啊不，你把老都的蛇逼急了，窜下来咬你。我喝。这老家伙吃虾不吃红。怎么了，静儿？你这个傻小子，太实在了。他不认你做女婿，你就不敢认他做岳父吗？啊？怎么不想想，做不做岳父由不得他？由不得他，由得谁啊？你说呢？我不知道。哦，蓉儿。这个傻小子。这样吧，师傅教你咱们要饭帮的，要饭诀门啊。如果你到人家去要饭，这家主人不给你，你就在他家门口3天3夜缠着他，看他给不给。好。哎，不行，啊！那家主人养了好多的狗，放狗咬你啊！这样为富不仁的人家，你晚上不偷他一把？偷？好啊。不行，那家主人养了好多的保镖啊！你去偷人家，抓住以后挖掉你的眼睛，打断你的腿，兄弟，打断腿可不好玩啊，一瘸的。看家护院怕什么的，是不是？我们要偷的不是金银财宝，我们要偷的是生着脚乱跑的蓉儿。对，你就跟他说，蓉儿，你过来。蓉儿就过来了。蓉儿，你走吧，他绝对不走。哦，不，我只让蓉儿来，我不让蓉儿走的。这傻小子。蓉儿呢？那你去吧。哎呀，去吧。阿恒啊，咱们的蓉儿大了，不听话了，我呢，只好过来陪你。今儿我是看出来了，他是真想下海游走啊。我也想，你要走就走吧，我再也不留你了。可女儿看见我，却又回来了。
我可能是真的老了，老的让女儿都能看出我的心事了。阿恒啊，这划船的事儿，我一直没敢跟你说。我知道你不想让我下去陪你，想让我陪咱女儿。可是蓉儿大了，不用我陪了。我原本想在蓉儿出嫁之后了无心事，便和你一同乘着这条船去出海。在船沉没之时，吹着箫，和你在海底相会。哎呀，老叫花，这样不好玩吧？你吃饱了就睡，睡饱了就吃。周大哥，你别闹了，你还是进舱去睡觉吧，我一个人在这儿就可以了。不，我不要到舱里去，我一进到里边就感觉要回到山洞里去了，我马上就吓出来。那，周大哥，要不你去找七公作伴吧？这个老叫花喜欢的就是吃饱了睡，睡饱了吃，我这辈子再也不要睡觉了。不睡觉是不行的。行啊，我准备练成一门奇功，只不睡觉的功夫。那以后老叫花睡觉呢，我就练功，再加上我的双手互搏，我准备和东邪西毒、南帝北丐他们来上一个5人大战。那一定会很有意思。好。这海上的风比草原上的还大呀。是啊，好久没有吹过风了。这风吹起来好像还有一种声音啊，吱吱嘎嘎，砰砰通通，吱吱嘎嘎。我怎么什么也听不见啊？怎么会听不到呢？这样啊，你把你全身的功力呢都运到耳朵上去，气沉丹田，听到了吧？听到没有？我把那小子给打发走了。你知道，我这个人什么都可以不管不顾，却最恨别人欺辱我的家人。那个小子为了真经，骗咱们的蓉儿，就如同欺辱了你一般。我原本是想宰了他的，可咱家的蓉儿是太喜欢他了，我只好给了他一条生路。阿恒啊，你不生气吧？咱家的蓉儿真是太像你了，喜欢上谁，哪怕是个十恶不赦的人，也是雷打不动。可自作孽不可活呀！那个小子和周伯通一起偷成了我造来和你相会的花船。那条船没用一根铁钉，全是用生胶粘好的。我看了今天的天色了，再过半个时辰，海上便会有风浪，那船经风一打，势必沉没。阿恒啊，他这就把真经给你送去，你在下面就可以不用牵挂了。蓉儿，蓉儿！
咱往那边走，顺着风往那边走。好。师傅，好像有人啊！那是什么？好像是人啊！那老顽童啊！老顽童啊！是周大哥。师傅，周大哥真的可以在水上飞啊！真有他的，你看他的样。周大哥，周大哥，老叫花，小兄弟。对呀，老东家，啊，你在玩什么呢？老叫花，你成了落汤狗了！哎，咸汤泡老狗啊！啊，我说老东西，你再大喊大叫，我把你当了狗肉煮着吃了！哎，想吃我啊？先把狗肉汤喝了吧！好，来，哎，老叫花，鲨鱼来了！鲨鱼！啊，这鲨鱼不怕咸，你这咸汤泡老狗，怕是要粉身碎骨了吧？鲨鱼来了！鲨鱼来了！哎，哎呀！周大哥，你别闹了！落汤鸡呀！鲨鱼很多的，你们要粉身碎骨的。这哪有鲨鱼？师傅，什么是鲨鱼啊？这傻小子连鲨鱼都不知道啊！他是从草原来的。鲨鱼啊！兄弟，鲨鱼就是那个啊！你看啊！你这混蛋，你咬我干什么？哎呀，兄弟，你来看，那就是鲨鱼，那就是鲨鱼啊！是那个吗？哎呀，你看清楚没有啊？兄弟，那个，我看不太清楚啊。兄弟，我让你看清楚啊！师傅，比马还大呀！师傅，真的很大呀！是啊，很大。你看，这好多条呢！啊，好多条啊！老顽童，你怎么玩疯了吗？你看看这么多，怎么办呢？啊，看我的！师傅，有条船啊！船！
儿。嗨，一条大鲨鱼啊！哎，放绳子！哎，老顽童，怎么样？先上去吧。老教话，我就不上去了，我害怕老毒上面那些蛇。哈哈，这上面没有蛇，蛇在海里呢。百十丈的海浪，那是蛇的脊梁。啊！啊，老毒，是你救了我们的命啊！哎，先说好了，我可没让你救我的命啊！这不算救命之恩啊！我们两个扯平了，谁不欠谁的了？真是对不住啊，阻了3位莎莎的雅兴啊！刚才你们想吃我，现在该我吃你们了吧？哈哈，这不是要吃的。小侄想了个办法，给洪伯父你报仇啊！哎，报什么仇啊？难道你钻到鱼肚子里，把那个肠子肚子都掏出来吗？这样死，也让他死得太痛快了。把鱼钩拔出来，撑开嘴抛回海里面，这样才算报了仇。叫他10天8天吃不到东西。师傅，他们这么做什么意思啊？把你的嘴撑起来，那是什么意思啊？那岂不是要被活活饿死了？这未免也太狠毒了吧！哎，我说，这种恶毒的方法以后还是少用点儿。哎，老教话，这叫有毒术必有其毒质。这算什么？3位请看，即便是这海中的鲨鱼再多10倍，要想把它们全部杀掉，不过是举手之劳罢了。咦，吹牛啊！哎，老毒，你要是把这海里的鲨鱼都吹牛吹死了，我老顽童给你磕头，叫你250声爷爷。好，那我们就赌一把。好，赌就赌，赌人头吧。赌人头我是没什么兴趣。哎，老顽童，如果我赌输了的话，我任你差遣做一件事情；如果你赌输了，你任我差遣做一件事情，好不好？哎，等等，若是胜方说的事情，输方做不到或不愿做怎么办？哎，那他就自己跳到海里喂鲨鱼去了。啊，好，对，好，呀！师傅，周大哥，你们看呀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哎呀，死了一条啊！它翻过来了。哎呀，又死了一条。哎呀，都死了。为了区一场赌赛，竟想杀死全海的鱼虾。老毒，我有一事不明想请教。讲。就凭你手里那2条毒蛇，怎么有那么大的毒性？你能毒死这海里成千上万条巨鲨吗？这2条毒蛇费了我很大的心血。解毒是一件很有趣的事儿。毒汁一旦碰上了鲜血，就会立刻化成毒液，于是这鲨鱼身上成百斤的鲜血就会化成成百斤的毒汁，碰上第2条鲨鱼又多了几百斤毒汁，这样传下去，永无止歇。你这叫流毒无穷。我既然得了吸毒这个名号，
如果不在犊子上下功夫的话，恐怕是枉对世人了吧？啊？哎呀，少跟他们啰嗦了，这里毒气太重了，亏你还待得住，我看见他们就讨厌。哎，你想让我干什么？快说！三位要不要换换衣服？我们从长计议啊！哎，不行不行！快说快说！你想让我干什么？赶紧说，要不然你把我急死了！我告诉你，吃亏的是你，不许说我耍赖啊！好，那你跟我来吧。哎，老毒，你别走，你还没跟我说清楚呢。哎，师傅。三位要不要换换衣服？我们从长计议啊！哎，不行不行！快说快说！你想让我干什么？赶紧说，要不然你把我急死了！我告诉你，吃亏的是你，不许说我耍赖啊！好，那你跟我来吧。哎，老毒，你别走，你还没跟我说清楚呢。哎，师傅。老叫花从没享过这福啊！来吧。来，我帮你。我自己来可以了，多谢了。请我帮你。这啥调？哎，不用了，真的不用了。来，周老爷子请郭爷上去。多谢，多谢了。周老爷子请郭爷在此等候。好。周大哥，周大哥，周大哥，我周大哥呢？老顽童跟我打赌打输了，我让他把九阴真经给我默写出来，他说话不算数。那他人呢？他不是说过，我说的事儿他若办不到，他就跳到大海里喂鲨鱼。总算还是个响当当的人物，这句话倒是没赖。周大哥，周大哥，他不写，你写，知道真经全文的就剩你一个人了。傻小子，经文就在你的心里，你把经文写出来，对你丝毫无损。我只要经文，不要你的命。可是你害了我义兄周大哥。师傅，周大哥被他们逼得跳海了。欧阳锋，你逼死老顽童，不怕全真教的人找你算账啊？老顽童跟我叔父打赌，你是中正。老顽童不守信约，没有答应我们的要求，他只有跳海死了。师傅，是他们逼周大哥写九阴真经，周大哥不肯写才跳海的。遇上大事，老顽童是能把持得住的。他们是不是逼你了？是，不过我就算死也不会给他们写的。叔叔，那傻小子还是不肯写经。没关系，再等一晚上，明天我给他们点厉害尝尝。是。七公，七公，你醒醒啊！你听，什么声音啊？什么声音？我的打呼声。哦，不是呀，七公，好像是有人在吹哨子的声音啊！你快起来看看吧。真是烦死了！什么哨声？哪儿呢？啊！好，接着上去。好，喂，人！
老杜，你的全家老小、亲朋好友都来了，洪七公有失远迎啊！呀，我来。如此古怪，到底谁教你的？拳法是我周大哥教的，掌法是我师傅教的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老叫花子，我们耗着吧。我看你不吃不喝能耗几天？老杜，耗几天你也休想得到九阴真经。师傅，咱们在这儿能撑多久啊？能撑多久就撑多久，撑不住咱们下去打了龟孙。老叫花子，你在上面待着吧，就等着变成鱼干吧。我愿意晒成鱼干。你臭小子，你忘了在宝云县我给你吃那鸡骨头了？忘了吗？那么多的蛇，师傅，只可惜你的银针已经用完了。要银针干什么？啊，来，你看着，师傅教你一招。师傅，好，开车时阵。师傅，师傅，你的尿好厉害啊！我尿厉害不如你童子尿厉害呀！快点啊！哦，好。看啊，我的尿原来也很厉害的。静儿，别愣着，快尿啊！这等美景，你平时你哪能看得到啊？师傅，静儿已经尽力了，要不等等吧？我们的尿没淋到老督，也淋到小督，还淋到这些不老不小的中督，了不起了不起啊！周大哥要在这儿就好玩了。是啊，他这一泡尿不但能淋到老督，还能淋到侯老邪，啊，咱们师徒俩就没这本事喽。这次我们跟老叫花子既然撕破脸，到时候我们得闹出个名堂来。侄儿明白。我看他们在上面最多撑2天，就会冲下来。到时我对付老叫花子，你对付那傻小子。哦，侄儿明白。你明白？你全明白？我问你，现在让你单独跟郭靖对阵，你有几成把握？至少有9成啊，7成，最少有5成。哈，我看你连3成都没有。哈，你不糊涂，我也不糊涂，你干嘛要扯谎给我听？我给您丢脸了。
给白驼山丢脸了。明天动起手来，你以自保为主。我有蛇群助阵，以一敌二，也该有些胜算。叔叔，我是不是让你很失望？我也不知道。本来这次进中原，我真是豪气万丈，以为所到之处，真是我们叔侄俩的天下。您说过，这江湖无人。黄老邪的6大徒弟，不是残废就是死鬼。段皇爷门下的渔樵耕读，不过是装点门面的4条走狗。全真派的人，资质平庸，眼界又低，离了北斗七星阵，全是废物。丐帮的9代长老，不过是窝里斗的高手罢了。叔叔所言一针见血。东邪西毒南帝北丐中神通，这些人的传人，我看也就你还不错。只是还有一个郭靖，哼，他既然上了船，侄儿就不会让他下去。只要我们拿到9阴真经，你就立刻跟我回白驼山。中原这个地方1天也不要待了。回白驼山，我关你10年，打不过我，你就别想出来。你要恨我，尽管恨我吧。叔叔，侄儿跟您回白驼山，待满10年，少1天，侄儿也不会出来。师傅，徒儿没出息啊。是啊，我也不比你有出息啊。抓只海鸟吃吃就好了。我不过跟你随便说说，这儿哪有火呀？嗯。哎呀，好酒啊！这2个混蛋，他们在喝山西老窖。呸！静儿，有尿没有？替我往下尿点儿。师傅，别开玩笑了吧？静儿，咱们下去打他个措手不及，抢些菜上来，如何？师傅，他们一定会有防备的，还是别白费力气了吧。算了，还是打打嘴架吧。老毒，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你自称一方霸主，可你不过是耍蛇卖艺的家伙，还弄什么通西地龙丸？不就是大力丸吗？你去人家桃花岛喝你的酒，沉住气。还不就是想打秋风，占便宜吗？你要入我们丐帮，顶多做个半代弟子。你练那个蛤蟆功，那也算功夫吗？啊！我看你呀，把那个头缩回去，练练乌龟王八功吧。哼，坐下。侄儿吃不下。将酒菜当着他们的面倒到海里去。是。哎！齐兄啊，水米未进，精气十足啊！佩服。你用不着佩服我，你应该佩服那个9阴真经啊！啊！我们现在是叫花子捡了宝，睡觉，我都在练功啊！
静儿，你在想什么？我在想蓉儿，也不知道她现在在桃花岛上怎么样了，是不是又跟她爹吵架了？师傅，你在想什么呢？我也在想那个小混蛋。啊？你也在想他呀？啊，那个小混蛋要在这儿的话，他能帮我出主意，对付那老毒，咱们就可以顺顺利利的吃上这桌席了。眼下只有干瞪眼啊！啊！师傅，是蓉儿出来找我们了。啊！哈哈哈呀，这雕太小了，这驮不动咱们师徒俩。这样吧，让他把蓉儿找来，然后咱们再做计较。是蓉儿让你来的吗？济公。不过，只可惜你不会说话呀。哎，有了。快去找蓉儿！去。他们在哪儿？有难。这酒肉大战又开始了。竟然有冰！哎呦，这冰块放到西域来的葡萄美酒里，这是什么滋味啊？老叫花从没试过的东西，老毒竟然有的喝！老天哪，这是何其不公啊！师傅，你就别看了吧。哦，我不看了，再看我是狗娘养的。老叫花子，这酒是我从西域万里之遥带来的葡萄美酒，冰是我船上特地窖藏的寒冰。哈哈哈哈哈！你不想尝尝这酒是什么滋味吗？哎呀，这怎生是好啊！这再不下去，冰块可要化了。不管真金假金，咱们对付一个再说吧。师傅，你别想了。哎，老杜，你别喝，那是我的酒啊，我的！哎，来了，哎，这是我的酒！哎哎，师傅，哎，这我的酒，你抢我酒干什么？怎么说？你答应写经文了？
你让我先喝完酒嘛。好。哎，这就对了，喝完酒嘛。师傅，师傅，那个金……先别说，先别说，来，咱们坐下，先吃点儿。来。哎，师傅，小心酒菜里有毒的。哎呦，这个傻小子，他让你写经文，怎么会在菜里下毒呢？啊，先吃，先吃。好，吃完了话，师傅给你出条妙计。什么妙计啊？老毒不是让你写个什么九阴真经吗？你就给他写个九阴假经。九阴假……这世上现在只有你一个人知道经文，对吧？所以这顺顺逆逆呀，增增减减的，大家都不知道啊，这随你编。你比如说手心朝天，你写个手心朝地；你比如说脚踏实地，你写个手踏实地；气沉丹田，你写个气凝胸口。就连师傅也不知道你是对是错，然后把这假经文给老毒去练，非把老毒练成个老蛤蟆不行。师傅，可是这些气行运转的事情是差不得半点分寸的。如果老毒照着这个假经去练的话，我怕对他的身体会有伤害的。你这傻小子，老毒身上伤害点，怕什么的？他的武功会减7、8分，这对世上是一件大好事啊！哎，师傅，我还担心，如果我胡写八写的话，万一被他识破了怎么办啊？这说的倒像句话。所以你写的时候要似是而非啊，遇到不要紧的地方你要说真话，说真话。那要紧的地方遇到秘诀你就增增减减。比如说经上是让你吐纳8次，你就写吐纳6次，80次。即便那老毒再金贵，他也分辨不出这是真是假。所以我现在就是7天7夜，我不吃不喝。哎，师傅，不吃不喝。你不是不吃不喝吗？不吃不喝，我也要看着老毒练那个假真经的模样。好。师傅，这个繁琐的“繁”字是怎么写的呀？哎呀，那么难的字，你去找蓉儿好了，我是绝技不会的呀。你就用简单的简代替不就完了？哦，对了，我差点忘了，咱们是要把上变成下，把3变成8，把前变成后，把大变成小。师傅，那咱们这个九阴真经可有点儿……等这个假真经到了老毒那儿，他就成蛤蟆了。好。老毒，一本真经争夺了20年，争得你我鬓发洁白呀。老毒，这真经真那么好吗？哼，洪世伯此言错矣。家书武功已至化境，根本不需要九阴真经。家书常对小侄言道：“九阴真经乃是浪得虚名，哗众欺人。否则王重阳当年得了九阴真经，为何没有显示出惊世骇俗的武功出来？家书要指出经中虚妄浮夸之处，以警醒天下武林人士。这岂不是造福武林的一件盛举吗？”你小子带一头诗、吹牛皮的功夫，可不是老毒所长啊！哼，叔叔，你我都瞧破了金钱权势，便说金钱权势有什么好？
我瞧破了英雄侠义，便问你为侠为义有什么好？因此你没有把真经放在眼里，也并不见得你就高明。都没什么好，也没什么坏，只是各有所求罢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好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哎，你有什么心事啊？叔叔，这旁的不打紧，只是我的……只是那些姬妾，对吗？你也不想想，带着他们，老叫花子会不发觉吗？你平日怜香惜玉，我现在让你亲手杀了他们，你一定是心疼了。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让你在脂粉堆里学的是世情爱如云烟，不是婆婆妈妈的。叔叔，侄儿想的时候就知道错了，侄儿会走上正道的。好了，快点准备吧。哎，老叫花呀，老叫花，我是从来不打无准备之仗。你一定希望我现在赶紧冲到你的屋里，跟你好好打一仗。你错了，哼！闭关20年，哼，我什么也没变，只知道我变得越来越狠了。等到这满船的人轰的一声都炸了以后，你就知道我给你准备的这份礼物还不错吧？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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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老杜说我看破了真经也未必高明，哼，这话说的不错。本来嘛，就为了一口闲气儿。争来争去，争成了不解的冤家。罢了，就让老杜觉得我怕他，不就完了？静儿啊，走，不跟他争了，咱们走。怎么走啊？哼，跟我走。济公，济公！静儿啊，跳！好。哎呦，有火光了！马上我们爷俩的行踪就要被发现了。火光越来越大。老杜也出来了。老叫花子，你要真是条汉子，就该跟我们叔侄大战300回合。你这个老东西怎么一身孩子气呀？打，却有什么好打的啊？我老叫花心胸开阔。失火了，大家快来救火！快救火！哎，我说静儿，这船我怎么越瞧越不对劲儿啊？济公，好像真的着火了。静儿，快掉头救人要紧！这好端端的船怎么会炸了？我明白了，老杜，你的手段老叫花甘拜下风啊！你为了取老叫花的性命，竟然扔掉一船人的性命啊！人算不如天算呐！啊！老杜，老叫花抢了你逃命的船！你少给我啰嗦！你老……
师傅，靖哥哥，他来的正好。哎，欧阳伯伯，叔叔，你放心，我不会伤害他的。我们叔侄俩的命还在他手里呢。老叫花子，你还要不要你的徒弟了？是蓉儿。作死啊！我去，你守着这条船，别让老毒给抢了去。好。老叫花子，这回我们扯平了。无耻之徒，看来咱们这架一定要打了。科尔，你带着小丫头走。叔叔，这儿我来对付他。呀！快把船靠过来，听见没有？蓉儿，蓉儿，蓉儿，靖哥哥，蓉儿，你怎么样？哎，蓉儿，算了吧，他已经受伤了。已经放射妖物，快救师傅！好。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！蓉儿，你带师傅先走。好。师傅，你要是想耍花招，小心我对你不客气。
我，黄姑娘，你醒了，这拉好大。我靖哥哥呢？黄姑娘，我叔父和他都……哦，你别怨我，船炸了，船就沉了，我拼了命也救不了他们呢。哎，黄姑娘，黄姑娘，没用的，这船顺水漂了7、8个时辰了，少说也走了100、10里路了。那你就让他飘啊！可我不会操舟啊！哎，我叔父也是生死难测，只好盼着吉人天相了。啊？什么吉人天相？就算没被炸死，也会被淹死啊！哎，黄姑娘，你别走啊！你看看七公他。师傅，黄姑娘，那我们先找个地方靠岸，然后再找我靖哥哥。哦，哎，正是，我也得回去找我叔父啊。你找你的叔父，我找我的靖哥哥。黄姑娘，前面有个小岛啊！我知道有个小岛。黄姑娘，黄姑娘，上岸吧，快！啊！帮忙，师傅，师傅，我们上岸了，帮忙啊！师傅，废。我刚才出去看过，这里是荒岛，一个人都没有。荒岛就荒岛，有什么好笑？喂，你去把小船拖上来。好，方才拖上来了。那你能不能去弄点吃的呢？喏，兵马未动，粮草先行，小的早就准备停当。那你滚出去吧。哎，我在旁边又不碍你事，你这么凶干嘛？你到底是滚还是不滚？你放心，我在旁边安静睡觉就是了，滚倒不必了吧？哼。哎。妹子，你越这样我越喜欢。哼。长的便进去，短的便睡觉。
进去就是了，还抓什么阄啊？哼！有事自会叫你，不必再来了。师傅，文言，要是靖哥哥在就好了。师傅，靖哥哥不会死吧？扶我起来。出去！妹子，昨儿一晚上我可都是以礼相待啊。快出去！运功疗伤吗？我来护法。这可不是好办法，咱们得商量商量，在这荒岛上如何过活。今后的日子还长着呢。这是个荒岛。师傅，你只管运功，不用理他。你跟我出来，我们出去说。小船呢？啊，不见了，一定是被潮水冲跑了，真糟糕啊！尽管扔好了，反正这儿很多的。欧阳公子，以后我都再不想跟人玩耍了。如果你要凑过来的话，休怪我不客气。我就怕妹子客气。妹子，那小船是我推下去的。你靖哥哥死了，我叔父也死了，我不想回白驼山去当什么少主。只想在这荒岛上跟你过神仙般的日子。可惜这个岛上只有师傅你我3个人，岂不寂寞？我会时时陪着你的，哪会有什么寂寞？听说穆念慈姐姐的贞操是让你给夺走的，有这么回事吗？哼，那姓穆的女子不肯从我，不识抬举。你看我欧阳克像这种强人所难的人吗？那么说，别人是冤枉你了？若能跟妹子成为夫妻，我就陪你回去问个明白，以后再不做那些无聊的事儿了。欧阳伯伯，你不能这样！我怎么不能这样？我刚才已经说过了，你要是敢靠近我，我就对你不客气。这次就算了，我不想再有下一次，听见了？
师傅，你怎么了？你看，这就是毒蛇咬我的毒血。那你把毒血逼出来，你就会好了吧？傻丫头，老毒物那帐上的毒蛇毒性是很大的，它咬了师傅一口，师傅聚集全部功力，才把毒血逼出来，师傅的性命保住了。只不过现在成了毫无内力的糟老头子了。师傅不会的，我还等您养好伤，出去教训那个坏小子呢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不达官之命，还要师傅自讨没趣？蓉儿，师傅有件事想托付给你。师傅，请说。这事有点儿……师傅您就说吧。蓉儿，在师傅身后跪下。祖师爷在上，丐帮之东汉创业，以天下苦寒为兄弟，国民万千，诸贼万千，传到第18代洪七手里，无德无功，不能光大我帮。今日是己，弟子不得不卸此重担。师傅，你想让我做丐帮的？是的，师傅是丐帮第18代帮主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丐帮第19代帮主。祖师爷在天有灵，请保佑这小女子逢凶化吉，屡险如夷，为天下受苦受难的弟兄造福。徒儿，接吧。7月15日，丐帮4大长老以及各路首领汇聚洞庭湖岳阳城，你拿此棒去见他们。他们一见此棒，就明白了我的意思。帮内之事，4大长老是会传教于你的。下面，我就把本帮的36路打狗棒法传给你。36路打狗棒法是我帮开帮祖师爷所创，历来是前任帮主传后任帮主，绝不传第2人。数百年来，我帮每逢危急关头，帮主往往便仗着打狗棒法除奸杀敌，震慑群雄。哎，快点！这样飘着不是办法，我们得找个小岛，快点划！哈哈哈哈！哎，拿把刀来！哦，好。呀！哈哈哈哈！好，想不到离开中原多年，竟在这海上吃着腥腥的鲨鱼肉。来吧，给你。好，等你划到了精疲力尽的时候，连鲨鱼肉也别想吃了。快划！蓉儿，师傅，师傅坐。师傅内功失掉了，要不然就能拖住你的，能的。师傅，你就把我当成靖哥哥吧。是啊是啊，靖儿，我叫他踢500脚，他能踢1000脚，哪有练得这么狠的？哦，师傅别说了。蓉儿，这打狗棒法招数精妙无比，就算外边那条恶狗，
他浸淫了10几年白头山的武功，只要你熟悉这套棒法，便能自保。嗯。你来干什么？我好想妹子呀！你又来自讨没趣啊？哎，妹子，我是来给你道个歉，我是猪油蒙了心，唐突了家人，唐突了妹子，真是天理当诛啊！那你抹脖子去吧。哎，妹子，我若真的死了，你真的连眼都不长吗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既然妹子对我如此无情，我活着也是了无生趣。我打算与那老叫花子拼了。他中了叔父的毒，想必现在元气已经大伤了，再加上我的心为了妹子一横，拼个鱼死网破也未可知。好，我让师傅来揍你。哎，那老叫花的腿还灵光吗？要不要我背他出来啊？如果你不怕他呢，就到洞口去大声的叫，说欧阳克不怕洪七公。哎，那倒不必，在这儿说倒无妨。这种话你也说得出口？在下一生看破风流，现在才知道什么叫做情根深重，还有什么说不出口的呀？哦，来啊！妹子，你老这样玩，不觉得太孩子气了吗？你要是不想玩，就别跟过来。来啊！哎，黄姑娘，等等我！我来了。黄姑娘，黄姑娘！救命啊！欧阳克！救命啊！我不会水呀！我现在就寻老教花的晦气。我知道他不行了，不然你不会这么急着跟我动手。师傅。
欧阳克，这回死定了！不好了，出事了！皇家妹子溺水了，我想去救她，可我自个儿差点被淹死。带我去看看。皇家妹子没事儿，我想跟她行起好事，可是我觉得呢，你这老叫花子太碍眼，一不做二不休，老给眼底清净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想等我过来舍命一击，哼，跟白驼山少主拼个同归于尽，啊？我就这样走来走去，哎，我就这样走来走去，看你这点功力能挨多久？哼，累也累死你，气也气死你了。你可以跟本公子过过招啊！啊，念在你年迈，让你3招。哼，你尽量啊，把你那18掌往我身上招呼啊！来呀！爹，你怎么来了，爹？欧阳伯伯，你怎么伤得跟死狗似的？妹子，你骗不了我了。我骗你什么了？我从来没有跟你说过我师傅武功全失啊。武功全失？我看啊，顶多剩个1、2成吧。哎，老叫花子，我跟我妹子去谈谈风花雪月啊，哼，看看她能不能求下你这条老命啊。欧阳公子真是衣衫光鲜，风采照人啊！只能说苦尽甘来罢了。你叫我出来陪你，我这不是来了吗？谁要你陪啊？我才不想跟你玩。哼，这回你骗不了我，就是下海，我也陪着你。下什么海？这回我找了个大虫来吃你。哈哈，我也是大虫啊！这回啊，我一口就把你吃了。快来啊！来了。哎，妹子，你的大虫呢？是不是被我吓跑了？在上面呢，上来看啊！好，我上，我上。快点！那是我侄儿，还有桃花岛那个鬼丫头。蓉儿，快滑！来，绳子，抓住了，我拉你啊！哦，1、2、3。哎。蓉儿，蓉儿，蓉儿，金哥哥，你还活着？是啊，你怎么样？喂，你们2个疯够了没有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是啊，蓉儿。我讨厌他，搬了块石头给他压在下面了。蓉儿，不可能的，欧阳前辈，蓉儿她没那么大力气的。叔叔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可儿，别着急，我来救你。我就看见一块石头从山上滚下来了。你，那你没受伤吧？啊？我没事儿，我和师傅都特别想你。七公，七公也在这儿。哦，我带你去，走。好。金哥哥，快来！师傅。七公，七公，徒儿终于又见到你了。老叫花没归位呢，傻小子怎么能升天呢？师傅，我刚才是在海边看见靖哥哥的，你看他活得好好的。是啊，好。哦，还有我。
的棒法呀？师傅教的。刚才这一招叫拨草寻蛇，下面这一招就是棒打狗头了。七公，该是天下无狗才是。现在就不用现眼了。老叫花倒还活着，舍命救人，当得此报。我今天还以为你我只是对难分胜负的棋友，只是你老毒把胜负看得太重了。棋友，天下人都是我的棋子儿。你是不是有事相求？可是我从没见过你一出手就使蛤蟆功，可又留了7分余地，倒想怕伤了我们。让这2个小子救我侄儿去。你贤侄刚才还在洞里转了一圈，现在怎么了？师傅，是天上掉下一块大石头把他压住了，你也看见了。你要是救不了我侄儿，老叫花就得死。你放开我师傅，我们跟你去救人就是了。我们帮你救人，你必须答应我们一个条件。就你这个小丫头事儿多，快说。我们救了你侄儿之后，你不许再害我们。只能在这个岛上。离开了这个岛，咱们走着瞧。如果救不了我侄儿，你们3个一个都别想活。你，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，其实你让他们帮助，你就实话告诉他们，帮忙救救我侄儿，不就完了？何必动这份心思？哼！靖哥哥，七公，我们走，我们去救人。克儿，没事儿，你现在就当这2条腿不是你的，叔叔我来救你啊！好。哎，你先告诉我，是谁害你成这个样子的？没人，是我自作自受。真的没有？没有，真的没有，叔叔。好了，不说这个了。我们叔侄俩现在不是还没死呢吗？好了好了，我们先救他再说吧。靖哥哥，你在这边，欧阳伯伯在那边。使劲儿！使劲儿！蓉儿，不行啊！不行，这样会疼死他的。再想个别的办法吗？啊？办法倒有一个，不过现在不行了。快说呀！我师傅要是没中你的招的话，我们4个人就能合力把这块石头抬起来，欧阳克的命也算捡回来了。哎呀，没用的办法，说他干什么？那我再想想。哎，你赶紧想办法呀！你那么吵，我怎么想啊？好，我不吵了。哎，傻小子，你跟我过去，让黄姑娘在这好好想办法。蓉儿，我过去了。只要看到你，就不怎么疼了。这陷阱是我设的，你不知道吗？在下虽然在妹子面前是个傻子，可也不是真傻。怎么不告诉你叔叔？哎，你别那么大声。我叔叔不懂得怜香惜玉，他会一掌打死你的。其实是你逼得我太紧，我才这么做的。不过你要知道，我现在救你可不是因为我觉得我欠你的。天下有很多女子缠着我，可总得不到我的好脸。这就叫一个愿打，一个愿挨。我要是把你救出来了，以后不许缠我，听见了吗？缠还是要缠，否则这些苦不白受了。
不好涨潮了。海水每天都会涨潮的。哎，小丫头，想出办法了没有？你以为法子满地都是啊？来不及了。涨潮了。你脑子这么快，赶紧想办法呀！蓉儿，潮水涨得很快啊！把匕首给我。欧阳前辈，你……叔叔，你就杀了我吧，说不定下辈子我还能做你的侄子。叔叔，我是怎么教的你啊？你给我忍着点儿，没了双腿你照样能活，没了双腿你照样是白头山的少主，是我欧阳锋的唯一传人。不，叔叔，你还是杀了我吧。你风花雪月的轻了骨头，有腿走你自己的路，没腿叔叔我驮着你走，到哪儿都是我们叔侄俩的天下，你怕什么？欧阳前辈，来，你来。我？哦，不，不是自认为侠义吗？这是救人的时候，快来，快呀！欧阳克，我是为了救你的性命，你忍着点啊。哎，慢着！啊，小丫头，你干什么？我们可以借用一下树。那绳子呢？树藤啊。树藤，走。黄姑娘，接着。金哥哥，快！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我。呀！绑好了！呀！科尔，哎，差不多了，把刀给我。你怎么了？给我。我看，还是割断他的双腿吧，死活就由天了。你们走吧，我要和他说话。蓉儿，我们走。叔叔，别砍我的腿，叔叔，别砍我的腿，叔叔，我不能没有腿，叔叔，别。好吧，叔叔怕是这一辈子都惯着你。我知道，你想娶黄老邪的闺女做妻子，我这就杀了她，把你们两个同穴而葬。我让你在阴间比叔叔在阳间活得还快活。靖哥哥，你猜那个老毒物跟他侄儿说什么？我看欧阳前辈是一个很爱面子的人，他可能是要背着我们哭一哭吧。哭是肯定要哭的，但是我觉得他在说别的事情。说什么？说怎么杀了我们？不会吧？我们两个可是一直好心在帮他们的。怎么不会？你看师傅那样。那照你这么说，蓉儿，你得赶紧想个办法才是啊。要是能把他的侄儿救了，这样也许还能缓一缓。其实欧阳克也不是那么坏，但就是老毒物那么霸道，我看不惯。蓉儿，
不过我们要想救他的话，那怎么救啊？潮水一时半会儿也落不下去，我看恐怕是很难了。有了，靖哥哥，你有办法了？给你。好，科尔，你把这个放在嘴里。动手吧。好了，来了。好。好了，树藤可以砍断了。好。呀！使劲儿啊！啊，靖哥哥，闪开！啊，科尔，他没事吧？没死，可是要再这么来一回，便什么都不用说了。可能是树藤太细了，我看明天不如我们多结几根树藤吧。恐怕我们3个人干不了。要是有人来帮忙就好了。哼，废话。这也不是废话，没准儿就有人来帮忙了呢。怎么会有人相助呢？我看欧阳公子可能要多受1天的苦，明天涨潮的时候，这块石头就可以搬得动了。真的吗，蓉儿？现在我们俩都饿了，我们要去吃点东西。走吧，靖哥哥。哎，黄姑娘，你说明天会有人来相助，这话是真是假？此事是天机不可泄露。我们现在要去吃饭了。你是跟着来呢，还是陪你侄儿呢？是啊。我陪我侄儿。我们走吧。好。七公，我已经把蓉儿烤的兔子给他们送过去了，不过看他们那副样子也没心思吃的。让静儿坐下。知道刚才小坏蛋做了些什么吗？师傅，别告诉靖哥哥，告诉靖哥哥，他肯定会同情欧阳克的。一时的恻隐之心只是小善，我们这些丐帮的人命都是很不值钱的。可是久而久之，我们呢倒明白了一些道理。王侯将相和草民的命都是一样的。蓉儿，你要明白，你今天做这件事情，虽然只是为了自己，可救了很多良家女子的性命。我可没那么想。其实欧阳克他也不杀人啊。你知道他逼的这地方有多少江南女子因名节不保而自寻短见？有多少人？你知道吗？可是我爹说，名节这个东西都是圣人乱说。哦，你爹还让所有的人跟他一样生活，那可以吗？那根本不行的。你爹的话，我觉得那也是邪人胡说。师傅。蓉儿明白了，师傅是在教蓉儿为恶为善的道理。一帮之主怎么能够不分善恶？蓉儿，什么一帮之主啊？哦，下次再告诉你啊。那个，师傅，看看这肉熟了吗？哦，熟了。哎呀，好香啊！看来快退潮了。侄儿，
马上快退潮了，你就不用这样再挨着了。好在你现在听不见我说话。科尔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我不是你叔叔，我是你的亲爹。我20岁便横扫西域，25岁游历了整个中原。我心里面有一个女子是我最爱的人，那就是你娘。科尔，你懂吗？我从小跟着大哥长大，我知道这是一段孽缘，所以以后我就不再回白驼山了，闯出了天下5绝的虚名。后来我回去了，你娘已经快过世了，她什么也没说，可是看着她的眼神，我知道，你是我欧阳锋的儿子，你是他留给我的唯一骨血。你爹我受不了别人比我强，我恨透了王重阳、洪七公、黄药师这帮武林高手，是他们害得我，让我争强好胜，我到最后都没能够陪伴你娘。科尔，我带你到中原来就是来寻仇的，只要九阴真经弄到手，我就在华山顶上把他们一个个全杀了。可是瞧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我带你来做什么？我还要这九阴真经干什么？白驼山的那片养马场，养活不了我们爷儿俩了。以后不管什么样的女子，只要和你在一起生个大胖小子，就是我欧阳锋的孙子。啊，退潮了！科尔，科尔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啊，潮水退了，你熬过来了。叔叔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我没听清。我没说什么，我是说，你即便是这2条腿都没了，10几年后，我的科尔也是武林第一高人。有人？是老毒，等你们去救人。哦，蓉儿，那咱们去救人吧。不去。现在不气他，什么时候气他？哎，王姑娘醒了吗？讨厌的蛤蟆！血汗有毒。还没呢。请问有什么事儿吗？哎，金哥哥。去吧，快去。请问找黄姑娘有什么事儿啊？让她快去救人。黄姑娘说了，救人要等到潮水再涨起来的时候，现在要好好休息，养精蓄锐。就请欧阳先生也去养精蓄锐吧。哼，坏丫头。师傅。看咱们还是早点去救欧阳克吧。靖哥哥，你看这片沙滩多好啊！我们在这好好玩一会儿，你就别想那个欧阳克了。养精蓄锐，这算哪门子养精蓄锐？哟！靖哥哥，你看你头发都乱了，来，我给你梳梳。好。蓉儿啊，等潮水涨的时候，真的会有人来救他吗？你相信吗？
我不相信。我也不相信。啊？这么说你是在骗他的？我没在骗他。反正你别问了，等潮水涨的时候，我自然有办法救他。哎，我在想，要是把西毒、叔侄2个人赶出岛的话，我们3个人在这儿住，其实也挺好的。好啊。不过，我会想我娘的，还有6位师傅。我也会想我爹的。还有周大哥，可惜他死了。不许想，死了也不许想。蓉儿，周大哥是怕你管我才胡说八道的，你别怪他好不好？就冲这个也不许你想，我管你了吗？好吧，你要是想想你就想吧。不知道穆姐姐现在怎么样？蓉儿，我看我们有这么多人挂念，我们还是想一个办法离开这儿吧。你那么聪明，一定有办法的。蓉儿，你给我梳头可真好啊。好什么？像我娘。